珊啊，你到底要挑什么样的衣服啊？下个月初就是丰堂集团的年会了，风尚作为丰堂集团子公司之一，代表我有资格去参加。这次我志在必得最优雅女士。可是你不是一向对这样不切实际的头衔一点兴趣也没有吗？我这次不是为了我自己，我这是为了投资。你想啊，如果我拿得了最佳优雅女士奖，大家能不注意到我身上的珠宝吗？这可是推销风尚的绝佳机会。而且不用花1分钱去买平台登广告。原来是这样呀。对呀，多划算。颜色太重了，我再去挑挑。走。他不会走火入魔了吧？哎哥，珊珊还在里面呢。都准备了一下午了。不会吧？珊珊竟然花1下午的时间梳妆打扮呢？可不是嘛，你们都不知道吧？这一次我带珊珊去跳洋装，她特别的认真，她不停地问我哪件衣服更好看，不停地问我怎么样可以把首饰给推销出去。不会是你把人家逼太紧了，为了还债，他走火入魔了吧？不了解他吧？能让薛深深走火入魔的，只有……今天要不要竞争一下最优雅女士？当然啦，而且分成伯爵名。这样我的礼服钱就赚回来了。成交。红红，六六，你怎么还没有回去啊？我等你啊。等我啊？对啊，我送你回家吧。哦，谢谢，不用了，我自己可以回去。哎，六六。现在颁发的是最优雅女士奖，得奖的是薛珊珊。薛溜溜，你很可以啊，2个月不见又傍上大款了。陆成浩，你终于出现了。你要是个男人的话，就赶紧把那1000万还给封家。1000万，花了。这么短时间你就全花光了？哎，我尤成浩是个非常重视事业的男人，全投事业啊！要不是当时你去封腾那儿多嘴，那虚拟货币的负责人就是我了。我至于成现在这种地步吗？难道负责人不是你，你就可以拍屁股走人吗？我告诉你，你卷走了公司1000万，你是违法的。1000万我会再赚回来。
行啊，石榴榴，这店规模不小呀，拿我爸那500万开的吧？你要干什么？我发现我拿走封腾那1000万对他来说根本没有什么影响，可是我爸这500万可不是给你用来开店的。尤承浩，把钱还给我，否则我就告你去。好啊，那我现在就报警，看警察先抓谁。报警？你个臭娘们儿，你还想报警？干什么？你放开我！报警？报什么警？你报警干什么？哎，你谁闪开？别管事！喂，柳柳，我在参加丰腾年会呢。春莎，你终于接电话了。你怎么啦？打这么多电话？尤承浩找上门来了。什么？哎，柳柳，你没事吧？啊，我没事儿，没事。都是王红帮我挡下的。哦，小 case，小 case。像尤承浩这种人，往往都是豁出去要钱不要命的。下次你们一定要报警，当然也要注意一点方法，不要硬着来，好吧？好，那你们先休息，辛苦了。我们走吧。好好。啊，谢谢谢谢。尤承浩已经被带进公安局了。我已经让严晴联系过律师了，这2次的事情会一并处理。你给你家人打电话了吗？哦，不用，医生也说了，就休息几天，看看头还晕不晕。要是不晕，就可以出院了，不用惊动他们老人家了。我想尤承浩一时半会儿也出不了公安局，你们2个忙了一晚上年会，都累坏了吧？快回去休息吧，我在这儿照顾王红就行了。啊，对对对，风大哥，你们就先回去吧，我真的好得很。这个家伙都已经被打伤了，还想找机会跟柳柳独处，看样子是真喜欢柳柳啊。那好吧，那你们早点休息，我们就先回去了。明天你们就别去公司了，我明天一早到公司去处理就行了。再说吧，行了，你们俩快回去吧。行，好好休息。你还站着干什么？快坐下。哦，你头还疼不疼啊？有一点。你不觉得王红很喜欢柳柳吗？只是她看起来年纪太小，柳柳也一直拿这个当挡箭牌。不过据我观察，这个王红啊，确实比同龄的男生要成熟许多。珊珊，从明天开始，你不要去上班了。为什么呀？珠宝店本来就有风险，如果有一天王红不在，遇到坏人，你们2个怎么办？这次只是意外，我们店有保全系统的，你放心吧。如果遇到歹徒呢，大不了他们要什么我们就给什么，总之不会起争执的。你们2个是女孩，如果他们要的不只是钱呢？风腾，你想象力也太丰富了吧？不会发生这种事儿。你太没有安全意识了。我现在告诉你，那1000万不需要还了，没有欠债也没有还债，你不用去了。啊？不行不行不行，珠宝店不能因为尤承浩这个意外，就不继续下去了呀。珠宝店是因为1000万而开的，你听到我说了吗？你不需要去了。风腾，我知道你是担心我，但是珠宝旗舰店不光只是为了赚钱，它还承载着柳柳的梦想。柳柳好不容易踏出了这一步，我不能因为尤承浩乱来，我就把他一个人丢下了呀，是不是？就是说，我不需要你还那1000万，你还是要经营珠宝店。风腾的脸色这么臭，我能跟他说实话吗？那个，我想今天真的是吓坏大家了。你说的我会好好想想的。你可以想，
但这是我的决定。你还是要去上班是吗？那个，昨天已经让王红和柳柳休息了，今天我要是再不去的话，那店怎么办啊？风腾，我真的没有办法眼睁睁地看着柳柳一个人孤军奋战。你们的公司可以存在，但是不要有店面，免得惹人耳目。我昨天晚上想了一个晚上，其实说不害怕是假的，但是想想，像我们几百万投资的珠宝店都要面对这些危险，那要像你们风腾几百亿的集团，我想你一定是水里来火里去的这样走来的吧？虽然你很强大，我只是一介弱女子，但是面对这样的风险我都挺不过去的话，那我将来怎么能够配得上你呢？遇到尤承浩这样的意外，我就躲起来，那不论是从外在表象方面，还是从精神层面，我都没有资格配得上你啊，对不对？薛珊珊啊，你真的是越来越有主见了。我可是想了一个晚上这些连吹带捧的话哄你呢。虽然脸色不好，但是风腾也没有强硬的阻止我去店里，应该算是过关了吧？哈哈。两位大哥，今天珠宝店不营业，你们不用这样吧？啊？风先生交代，珠宝店24小时必须有保安人员。你找保镖我可以理解，但是你说连我都有贴身保镖的话，会不会有点太此地无银三百两了？你坚持要继续上班，我只能这么做。那你说珠宝店门口一下站2个保镖，这样会不会太吓人了？那你说这样客人还敢进来吗？你的安全由我来负责，但是你们店面的生意是由你来负责。薛珊珊，在这个事情上，没有商量。你说犯错的人是尤承浩，为什么我得被24小时监督啊？这不是监督，这是保护。风腾也太小题大做了吧？这尤承浩都被关押了，说这何必呢？这怎么是小题大做呢？以往咱们风家的女人都低调，也就是逛街、聚会、聊天、喝茶，身边都是熟人。可这一次呢，珊珊跟柳柳一起创业，2个女孩子，啊，又是珠宝行业，怎么低调得起来？肯定得多个人保护，不是？哎，珊珊，我说你就听我哥的话吧。你说你现在出来压力又大，我没有担惊受怕的。风月，你要是来替风腾当说客的，就免了。无论如何，我都要还那1000万。我也不可能现在就丢下柳柳一个人辛苦经营呀。我知道你有骨气，但你知道我哥最在乎的是什么吗？是你的健康，你的安全。上一回你生病住院的时候，我哥人都急疯了啊！这一次那个王红脸上的伤，要是在你的脸蛋上，我可不气死才怪呢。
哎，我觉得你们这样不对啊。虽然你们俩的血型都很特殊，那你也不能把珊珊当成温室里的花朵养吧？做生意嘛，总会遇到一点这样那样的小麻烦。你别看我经营的是书店啊，我跟你说，我经常遇到那些没有素质的客人。如果我一遇到这种人，我就不做了。那你说我生意怎么做下去？丽树，你不帮我就算了，你还在这敲边鼓。哦，风月，你放心，我又不是永远都待在珠宝店，只是我眼前放不下。我总想着要还你1000万，以后你们就叫我1000万好了。如果保镖能让风腾安心，那好吧，那有保镖就是了。哎，我说啊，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，你倔起来，真的跟我哥是一模一样。风月，品若，丽叔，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。听说你前阵子结婚了，怎么都没有邀请我呢？啊，我是在美国结的婚，在国内只办了亲友订婚席，所以没有邀请你。我都忘了介绍了，这位是风腾的女朋友薛珊珊小姐。嗨，你好。你好，风腾现在还好吗？哦，很好。哎，品若，你到这里来做什么呀？哦，对，这是一个时尚杂志的记者王鑫，我们刚刚采访完。风尚珠宝，是我们的产品。听说风腾集团最近出了一个珠宝品牌，看来是真的。这个风尚珠宝呢，是珊珊跟她的堂姐一起经营的。哦，难怪。他们家有几款珠宝都很前卫，你们有接触过吗？那就要看薛小姐有没有兴趣给我们广告喽。当然有了，我们珠宝有很多设计都是大师级的设计师设计的，而且背后还有很多感人的小故事。这是我的名片，欢迎你们杂志来采访。哦，好的，一定一定。哎呀，王品若代言的东西还真不少哎，不过真的好像没有珠宝啊。哎，风月，如果请王品若做代言的话，大概需要多少钱呀？说呀。什么时候风家饭桌上可以玩手机了？哎，我是真的很想请王品若做代言，她现在具有国际知名度，如果她愿意为我们的珠宝做代言的话，那我们的品牌就可以向国际迈进一大步。珊珊，你可以的，我哥都不让你去工作了，哎，你居然还要追着他的前女友代言，你疯了！哎呀，这风腾脸一板啊，连郑琦都不敢说话。你说你有没有点眼力劲儿？好了，我知道了，回头我就跟他好好说说。你别说了，我求你了。依我看啊，你就不要去店里了，柳柳那边你也跟他交代一下就好了。哎呀，不行不行，至少今年还完钱之前，我绝对不会离开的。哎，风月，你能不能帮我联系上王品若呀？如果能请他来代言的话，搞不好我能尽快的还钱。哎，你真的打算找王品若来代言啊？她是风腾的前女友哎。我知道，但是我只是请他代言，又不是请他来家里玩儿。徐珊珊，你真的假的？你怎么那么单纯呢？哎，我跟你说啊，这个王品若呢，她可不是我。我之前喜欢风腾是因为我一厢情愿，但是这个王品若跟风腾可是实实在在交往过的，对吧？
像这种女人能走到今天，绝对不是胸大无脑的。这躲都躲不及，你还把她往前面凑。哎，我相信风腾。我哥听了这话，不知该哭呢，还是该笑啊？反正我是快哭了。他肯定会笑的。今天周日，我不用上班了，开心不？既然今天这么特别，想要干嘛？我想赖在家里，可以吗？正合我意。啊，对不起，接个电话。喂。啊？时尚杂志啊？要做专访。哦，对，我们店的总负责人是薛柳柳。那下周3可以吗？我来安排一下。那你把地址发给我好吧？谢谢，拜拜。时尚杂志要采访柳柳。你确定要找王品若代言？是啊。您好，我是王品若的经纪人，王品若同意代言，具体的细节我们面谈。王品若的经纪人回复我了，王品若已经答应做我们风尚珠宝的代言人了。他的经纪人给了你回复，但是他本人给我发了短信。啊？薛珊珊，你是太天真，还是你想考验我？都不是啦。我只是想用一个最好的方法来帮助风尚珠宝。而且，你不是说过，不要看你说了什么，要看你做了什么。现在，证明自己的时刻到了。而且我是100%的相信你，所以才敢这么做的。好像听你这么一说，我不同意反而是我的错了。王品若代言肯定给品牌带来加成效果。这次我一定要卯足全力，让这件事成型。要我接受采访？是啊，时尚杂志都已经规划好了，要给你跟王品若做一篇专访，然后专门陈述一下咱们珠宝每个系列的小故事。这不行吧？为什么不行？这些设计师都是你找的，当初自然也是因为你心里有想法，他们才会答应。而且杂志媒体又不是电子媒体，你所说的到时候都会变成文字，你也不用担心，你会说的坑坑巴巴。你是不是该去拿设计师的图了？哦，我这就去。我们今天会就到这儿，散会吧，赶紧去忙。珊珊，跟尤承浩的那场恋爱，真的把我给谈怕了。起初我心里一直就想着还钱，也从来心里一直都在抱怨。我一直都在抱怨，你说命运怎么那么捉弄我呀？虽然我是我妈领养来的孩子，但也不至于这么悲惨吧？我当时利用尤承浩来到上海，利用他摆脱我妈。我明明知道这是一个错误的选择，可是我还是上路了。后来又捅了个1000万的大篓子，这真不能怪别人，都怪我自作自受。
现在我不抱怨了，因为有因有果，所以我就想赶紧结束这个错误的路，走好我自己的每一步，重新开始我的新一条路。所以你以后别跟我再说什么谈恋爱、交男朋友的事儿了啊！要谈也得等你跟风腾开开心心结婚以后才行。六六，能够跟你一起创业，我真的觉得很开心。仔细想想，这段时间可能是我唯一可以证明自己有工作能力的时候。就在我人生进入另外一个阶段之前，能够有这种机会，感觉很棒。那我们就什么都不要想了，一起加油吧！加油吧，加油！虽然做什么事儿都很认真，但是我就是不习惯他对除了我以外的事情认真。我说你呀，这是当老板当惯了，就喜欢所有人围着你屁股后面转，对你100%投入，这是病。有志，有默契。你说珊珊吧，啊，是个有责任感的人，对你又信任，虽然有些心思没放在你身上，那又怎么样呢？你看我们家丽叔，对所有人都特别大方，唯独对我盯得紧紧的。哎呀，偏偏他那个书店的事业对他来说，那简直是游刃有余，完全转移不了他的注意力。哎，电话都来了。喂，宝贝儿。啊，刚打完。当然跟你一起吃晚饭了。行，晚上见啊。哎，拜拜。哥们儿，我先撤了。哎，我们这个月的利润应该有200万哦，所以下个月初我跟柳柳决定再还你100万，这样的话我们就总共还了你450万。真难得，你居然想留100万在身边。没有，绝对没有的，那个钱是要付给王品若代言费的。现在只要找明星代言，价格不菲了吧？值吗？值得啊，当然值得了。王品若的配合度很高，我们已经规划好，马上就要进摄影棚拍照了，而且下个月他跟柳柳的专访也就出来了。你知道吗？至少有2家高档百货公司知道王品若要代言，主动邀请我们社柜呢。不过王品若拍广告，倒是有个希望。希望？他希望你能去探班。轩轩，你这个表情很奇怪。很奇怪，有吗？也好，刚好我们很久没见了。真的吗？那下星期5下午3点，哎，我让琳达把行程摆上。轩轩，你要这么开心吗？我为什么不开心啊？这个鸡汤不好喝，吃饱了。哎，我真的是来陪你喝鸡汤的。哎呀，你说怎么办呀？如果风腾不来的话，王品若会不会不拍呀？真是受不了你啊！我还怕风腾来了，他们俩旧情复燃呢。你倒好，一副无所谓的样子。还好拍了风又来订场。这话说的，你不是一直都不喜欢王品若吗？我也不否认呢。其
徐小姐，那边有事情需要你过去确认一下。啊，好。哎，封腾来了。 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，现在是大老板喽。大明星，多谢你帮忙。 It's okay， 就算无偿代言也是应该的。封腾，你来啦。啊，王小姐这次真的很帮忙。王小姐，我未婚夫绝对不会让你无偿代言的。钱当然是要朋友赚才是嘛。生意归生意，有交情尤其要重金礼聘才对呀。有未婚夫？我忘记跟你说了，我们快结婚了。对，她是我未婚妻。未婚妻。汪德先生，所以你跨足时尚界就是因为你未婚妻了？哦，原来风尚的财务长就是风先生您的未婚妻啊！你们什么时候结婚呢？既然跨入时尚界，是不是请你们接受我们专访呢？我们也想要求你接受专访呢，可以吗？不好意思，各位，风尚是由我未婚妻还有她堂姐共同打理，我从来不插手，所以不能够接受你们的访问。那让我们把今天所有的焦点放在王小姐身上。抱歉，失陪。 我们的拍摄马上就要开始了，如果有需要跟王品若小姐拍照的话，请赶紧就位吧。王小姐，等下拍完可以给我5分钟吗？品若，我们想用你佩戴风尚珠宝的形象给我们杂志做封面，可以吗 All comers are welcome. Please contact my manager for further information. Thank you. 啊，谢谢谢谢。品若，请。好，各位这边请吧。 好，那我们现在正式开始吧。田珊珊，你真的长大了。我看我哥跟珊珊啊，真的是绝配。一个呢喜欢捉弄人，一个又傻乎乎的，每次被捉弄完了还在状况之外，神来一笔啊，让我的哥啊真是乐得不行。 哎呀，你说能把工作泰然自若地完成，还能让王品若把这个广告拍完，我看也只有珊珊了。换了我，我可不行。其实磨练真的是可以让人成长，但是呢，我就担心珊珊的事业心被磨出来。我可希望我以后的大嫂啊，是可以全心全意照顾我哥的。啊！我还不知道你不就是想找一个陪你喝咖啡、逛街的人？ 哎，正好我今天也不用去书店，我陪你逛逛吧。我的小心思怎么被你一猜就中呢？我是谁呀，小姐？你的小心思也太明显了吧！先是谈判，接下来就约吃饭了。再看见你，让我想起许多美好的回忆。 哼，回忆永远只是回忆。
女生，你这不是自找吗？你看，自从我们在一起，有多少爱慕你的女孩啊？我曾经很自卑，也曾经气得牙痒痒。李叔的那次经验呢，真的是让我痛彻心扉。不过我想通了，像你这样的男人，就算是结婚了，身边情敌还会少吗？要避这避那的话，真的是什么工作都别做了。哎呀，所以我决定不避了。我还能说什么呢？轩轩，你可以啊，利用情敌来帮你赚钱。你是正面迎敌的狠劲儿，挺棒啊。我说有的时候这女人真比男人还阴险啊。方糖，其实我对珠宝一点兴趣都没有。我知道，你怕我一头栽进去就疏忽了我们之间的感情。但是我越是拼命工作，我越觉得我对事业一点兴趣都没有。这样说好像没志气啊，但是在别人面前，我是真的说不出口。所以我觉得，我对于事业，对于成为一个女强人，真的是一点兴趣都没有。能够认清自己，又勇于承认，非常的值得表扬。你看眼下我也不能喊累，因为柳柳比我更累，而且喊累也没有用啊。这是我该做的工作，我要让我们薛家在你们封家面前抬得起头来，这是尊严问题。但是这件事情告一段落之后，我不想成为什么企业的高级主管，也不想成为什么人物，我只想成为方太太，可以吗？嗯。好的，冯太太。这才是我的好珊珊吗？一家洗衣店开这2个专柜，日业绩就破60万了。那如果再开设2个专柜的话，收入也可以破100万了。可不好，年底我就可以还清这1000万了。yes！ 说实话，这些都要感谢封腾，是他给了柳柳一个属于自己的舞台。我想，我也不能让封腾等太久吧。我已经等不及看封腾看着我们还完的1000万的表情了。哎，你说这活动照片都抛上去了。怎么从昨天到现在，粉丝才增加不到3万人？你可能搞错方向了。你们的消费群体不见得热衷微博。是吗？我看风月也老挂在微博上呀。哎，你说我是不是应该给我们的珠宝品牌加上一些小故事啊？
浩然总觉得少了点什么，也不能吸引到很多粉丝。怎么了？薛珊珊，你能给我解释一下这个微博的昵称是怎么回事吗？打完老板好睡觉。完了，年代久远，我都不知道自己昵称是这么写的。哎呀，之前不知好歹嘛，我马上改。来不及了！你要干嘛？我错了。好了，我们开始拍照了。好了没有？珊珊姐，这个珠宝公司明明就是你跟柳柳一起创办的，为什么你不想曝光？珠宝公司是柳柳的梦想。当初我们一起创业的时候，我对珠宝真的是一点都不懂，到现在也是，唯一能做的也只是算账。珠宝公司能有现在的成绩，都是柳柳一个人的功劳。好，珠宝在这里。我倒是觉得，2个小镇女孩到上海来创业，这个议题蛮迷人的。好，再一张。也对，是要有点故事，专访才会精彩。如果不提2个女孩的创业，那该怎么说呢？以负债开始创业，哈哈哈！我真是太聪明了，竟然想到这样的议题，唉，真的是太振奋人心了。我想应该也会给那些到上海努力打拼的女孩子一些鼓励吧。虽然小小的出卖了你一下，不过我要感谢你，能够让我在报道中提到欠你1000万。所以把昵称也改成了 “boss 大人最伟大”。你怎么又偷看人家的微博？没有注销啊 ，QQ 也没有注销。那这次我改的昵称 “boss 大人”，满意不？啊？满不满意啊？非常满意。其实我很清楚，那个时候大家是怎么看我的，在他们眼里，我就是个傍大款的。即使我工作再努力，我的能力再强，即使当时那个男朋友的分公司一直都是靠我在撑着，我都从来没有抱怨过，因为我知道，那个时候，我的确是一个利用爱情的女人，也因此欠下了1000万。是啊，我觉得人在遇到那种情况的时候，都会有2种选择，要么是勇于承担，要么是推卸责任。当然，有很多人跟我说，这都是那个男人惹的祸，跟我没关系。我觉得我还是不能逃避。要不是因为我家里也不会因此负债。再说了，我要是不把债还清的话，我也对不起一直支持我、相信我的风腾先生。这也是很难得的，在负债巨款的情况下，在1年之内开了10几家营业点，而且在北京开了分店，实在是了不起啊！其实，这都是业绩，在这背后，怎么说呢？就像你们看到的，只是我在独当一面。其实，在我内心当中，真正最坚强的是我的堂妹薛珊珊。虽然她看起来比较单纯，比较随和，但在我心里，一直有一点是我很欣赏的，就是无论她遇到什么情况，再艰难再糟糕，她都从来没有抱怨过。在我心里，她就像一颗无瑕的钻石，坚毅、璀璨。无论在什么时候，都有她的光芒。薛珊珊好像今天也来到了我们的现场。在那儿。
别拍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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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像你们看到的是我在独当一面，看这么投入，但在我的看老亲人啊。真正最坚强的是我的狂人薛山山。哎，真搞不清楚啊！你看这个蒋莲红了这么久还红呢。你这时候说这些，你特别没气氛呢。我不是想逗逗你吗？你看你这么伤感，这是好事儿啊！我没有伤感，我就是觉得，我一看到这个吧，就想起我当初也是靠着风月给我的资金一路闯过来的。我看到柳柳说这些吧，我就心里面我感同身受。哎，我就觉得自己太幸运了。对你当然幸运嘛，碰到我你最幸运了。对，因为有你，还因为我怀孕了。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我怀孕了。我要当爸爸了。蒋莲，我比你帅多了。他们竟然把我剪进去了，太丢脸了！你就那么不喜欢上电视啊？说穿了，我只是管账的，以后公司是要完全交给柳柳的。重点是他们，你把我拍的那么胖，那么胖，我都没有收拾，好丢人啊！看起来好呆啊！我们家大风山终于有审美了。猜对了。问你一件事。干嘛呀？你什么时候用我的副卡呀？我不刷，为什么不能是你亲自刷呢？你看，自从我们在一起之后，每次逛街买东西都是我跟风月一起，你从来都没陪我买过东西，我抗议！那好啊，明天去帮我买一件衬衫。刷你的卡。我们还清了，我们还清一下最后一笔100万已经汇入，1000万全数还清。又1年了。哦，好的好的，你跟那个柳柳也要多保重啊。哦，对了，三三，那个大伯母呢最近得了重感冒，大过年的你跟柳柳说说，让她回来团圆团圆，好吧？哎，好好好，那就这样啊，再见再见。刚刚三三来电话了。哦。今天是新历年的跨年。三三说，他们俩把那1000万全都还清了。1000万还清了啊？是吗？对，1000万还清了。
不去跨年啊？不去了，今天有点累，想自己待会儿。柳柳，从今以后呢，你就开始步入一条属于自己的崭新的道路啦。你也是。但是呢，柳柳，如果在这条道路上遇到适合自己同行的同伴，千万不要急着拒绝啊！给自己一个机会，加油吧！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爱开始在我们的故事中上演，一点一滴写下了情感的章节。我想为你珍藏最美好的瞬间，静静地陪着你，等待那一天。这份爱太浓烈，否定你犹豫不决。我的心是否能填补所有空缺？待在我身边，跟我一起进城。许下的承诺是永远，绝不会搁浅。当我凝望你双眼，你是否会看见幸福一直默默守在身边？我不会再丢下你一个人难过。许下了诺言，这份爱没有期限，绝不会搁浅。让我亲吻你的脸，留下最美的瞬间。爱你，我愿守在你的。有些情侣，一年只有这一天过得像一对恋人。而我们这一天纪念你的父母，其余的每一天，我们都过得像情人一样，好不好？守在你的身边，直到永远。让人厌烦的夏虫声，风车在懒洋洋转着，很不寻常。辛苦了。天和心情都是有点辛苦，不过我做到了。希望你听。我们家胖山就是厉害。风腾，你愿意娶我吗？太无视真的想你表情，薛珊珊，你竟然敢剥夺我的乐趣！我是刷你的卡买的，挑的我自己喜欢的款式。写上这诗。
你想结婚，又嫌办婚礼太累了，那还是交给风月来处理。我已经想好要怎么举办我们的婚礼了。护照办好了。你带我去旅行吧，环游世界好不好？打碎了完美的愿望，毁了心伤。我鼓起勇气唱出这诗句，我是一片云，红黑都因你过去。珊珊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像枫叶的海上，我等这一天等了好久了。也许是偶然，交汇互放的光亮。这都是偶然。曾经有人告诉我，灰姑娘不可能带着天下人的祝福进入城堡。虽然封腾是个王子，但我不是灰姑娘，我只是一个恰恰幸运遇上真爱的好姑娘。真爱是值得受祝福的。从此，王子跟薛姑娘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。